嘿，大家好，我是 Ason。那今天呢，我們終於來到這個實況主挑戰周的第7天，對，也是這次這個主題一半就是 Day 7，對，那這次我們看對手是誰？那也是我們的熟悉的老對手、老朋友Adam， 對，就是我們印尼服最多人看的一個實況主 Adam。那這次我們就來看一場跟他打了這一場比賽，對，那而且這次我們會在這個地圖來跟他打。那說起這個地圖那其實我這次說的主題想比較着重在這個地圖裡面，對，就是什麼意思？因為大家知道競技場在新版本新系統競技場，除了一些系統的更新之外，其實還有一個另外比較大的更新，就是我之前所說那些地圖也會進入這個一些舊的離開，新的進來的那個地部那個部分。那其實這個地圖就會離開在我們的競技場裡面，就是不會再出現在競技場裡面那不知道之後更新是不是？但起碼在印尼服應該是下期更新就會把這個地圖從那個競技場裡面移除掉。那老實說，我覺得這個決定非常非常之好。那因為什麼？因為眾所周知如果你是有看我的一些影片的觀眾，是一些長期有看我影片的觀眾，你會發現一點就是我打那些比較平面的地圖是會比較得心應手一點，就是比較擅長一點。那而且遇到這種的話會比較打得差一點。那其實為什麼會這樣？那很大原因是因為這個地圖有太多的一些高低差的位置了。那如果大家知道高低差，它除了會讓敵人利用來不停的跳來跳去避開攻擊之外，而且就是有很大原因是會因為這個高低差而導致你的攻擊會因為這個高低差而變得失效，或者是變得打不中。那常常發生的那個情況就是你的大地法師種地明明你要瞄準對面的敵人但是因為有高低差的原因你的种地那個魔法陣，那個大地法師的魔法陣就被那個高低差那個地形拉了上去。那我相信這個也是大家很常發生的一個情況。那所以的話，老實說，我真的非常非常之討厭這種沒有任何意義的高低差地圖對。那但是如果大家知道的話，下次那個競技場更新官方就把這種地圖全都移除掉了，而且它還生成了一些完完全全100%平面的地圖進來。所以的話，我之前所說，我非常之期待那個競技場的大更新。那這個地圖的更新也是我非常之期待這個更新的原因之一對，那也是好像我猜應該是下禮拜3，就是那個13號，就會迎來這個競技場的大更新。對，那也是非常之期待，在那個韓服更新後的半年，印尼服終於追上了。對，就是非常非常之難得對，就是大家知道印尼服的更新速度真的慢過一隻烏龜。對，所以的話非常之期待。那另外一點就是之前我不是說過，如果大家想對於對面的那個實況主的那個名字，或者是他那個直播平台的直播名字有興趣的話，就是可以在那個留言區問我吧，或者是問一些觀眾。那但是昨天還是前天有個觀眾問我，當時我打那個對手是誰，然後我發現我竟然是不認識他的那個直播平台的那個名字對，所以的話，其實我發現我好像只對 YouTube 這個平台的實況主那個了解比較深一點，就是比較深入一點。那對於什麼 TikTok 那些實況主的那個認知其實真的非常之有限。所以的話，基本上我是不認識，就是不懂怎麼回答這個問題。對，那所以的話，如果有觀眾在留言區問那個實況主到底是誰，那剛好那個也是一個 TikTok 實況主的話，那我希望觀眾就可以幫我一下解答這些觀眾的那個問題對，就是因為這個是我的那個知識點比較缺乏的一點，所以的話非常感謝，如果有觀眾可以幫我回答這些問題的話。对，那我們回到這個比賽裡面來到這個第3回合那打Adam也是，我們打Adam的話也是那種要非常非常之小心。那為什麼？其實又是那句，他的技能是整個遊戲裡面就是開技能的玩家來說是名列前茅看的比較好一點的那個玩家。
所以我們打他的話，如果你是陷入這個焦灼狀態的，我們要小心一點，就是他會隨時開一些類似風紀頭盔或者是這個僵屍衣服來決定這局的勝負。那所以的話，我們打這種要非常之小心，尤其是那個時間越來越接近這個 DT 的話，我們要更加的小心。對了，這邊的話，哎呦，可以。那忍者 SD 啊，也是一個短 CD 的反裝之一啊，就是例如說之前所說的教父 SD 也是其中一個。那忍者 SD 的除了反装之外，還有這個反擊功能，所以的話也是一個不錯的這個反裝 SD 啊。如果大家打這一場呢，也是蠻建議大家去弄一個。对，那這邊的話抓到，那我們就繼續給他黑毛光波。那這邊看到他換這個反英雄啊，就代表說他在這一個 moment 這個時刻啊，他暫時是沒有這個還手之力，那我們就可以乘勝追擊。哎呦，這邊的話，這個頭盔其實啊，我在後面我發現這個頭盔有很多大的缺點，就是第一啊，雖然它是那個如果是開一次的話，那個 C 只會扣一半，但是它這個命中非常之難中，因為大家知道。在那個第一場分秒逼真的那個比賽裡面，你要瞄準然後再用的話，你的那個整體的節奏會被影響很多。就是而且啊，這個也是一個不合理的一個狀況，就是第一場裡面沒什麼太多時間給你慢慢的瞄準。所以這個就是第一點。第二點就是那個頭盔啊，會被這個伺服器的網路所影響。有時候那個伺服器比較爛一點的話，那個頭盔會直接失效。對，所以的話，我現在啊，收回我以前大概1個月前的那個評論吧。我對於這個頭盔，我現在是非常之不推薦。對，就是沒有之前我說推薦那個言論出現了，現在我是不推薦。那我們還是用回這個文藝復興頭吧。對，那個才是 Tier S 的那個最強裝備。对，那這邊來到第4回合，那他也是另類的反手策略烏鴉啊。对，這邊呢直接打下去，哎呦，可以。那我們看到地圖啊，它已經飛出去了。那有時候地圖是可以判斷對面那個位置的最好的一個小工具啊。OK， 這邊呢剛才看到我因為那個高低差導致我那個殺手 SD 抓不他，那個就是我說我非常之討厭這種地圖的那個原因之一啊，就是隨機性太大了。所以的話，勇士二局非常之期待來接下來的這場更新啊。對 ，OK， 這邊呢他繼續巫妖打反手流，那我們就追過去，那嘗試一下直接用開技能抓他吧。那我們就不要放過任何一個前期的機會了。我這邊抓到，那給他黑毛 combo 應該是，哎呦沒有，那可能了，是我當時覺得現在那個時刻來到技能階段了，那我們就打得保守一點。哎呦，這邊的啊可惜。那其實這邊就是我所說，他的會用一些比較致命性的技能來分勝負啊。那剛才那個為什麼我這所說莉莉頭明明是可以讓對面睡着了，但是為什麼剛才那個不行？那其實是因為啊，我剛好開莉莉頭那個時刻是他那個太正 SD 無敵時間，對，就是剛好他那個無敵那一下把我莉莉頭擋住了。那所以的話，如果真的要用莉莉頭來康塔那個頭盔的話，你要第一時間把那個莉莉頭用出來，就是你要不斷鍛鍊你的那個即時反應啊，不然的話就會發生我剛才的那個狀況，讓他抓住。對，那這邊的話，那個血量直接因為剛才那個捕捉讓我血量直接變成這樣。那這邊的話，他用這個蝗蟲頭盔做最後的收尾的時候，那基本上我就應該等於輸了。